朋友们好，前几讲呢，我们讲的是章草，从这一讲开始呢，我们开始转入今草。章草是一种古老的字体，它穷源创西汉，西汉就有了，流传到西晋的时候，仍然大家都在写章草，比如流传下的陆机的《平复帖》索敬的《乐仪帖》这都是西晋人。那么到了东晋，大家开始写的草书呢，应该就算作今草了，就是今天的今。那么在今草的法帖当中，最著名的就应该说是17帖，这可以说是今草的法则今草的极则。17帖呢，是我们历史上最伟大的书法家王羲之的作品。那么这里头呢，都是王羲之的书信一共呢大概是26件书信。唐太宗非常喜欢王羲之的字，大量的呢去收购王羲之的字当时有个夸张的说法，我想可能是有些夸张收到了大王的墨迹呢3000支这个说法数字可能是有些夸张3000支，然后呢每1丈2尺为单位把它裱成一卷，17帖呢就是其中的一卷。那么在淳化阁法帖当中也刻有17帖的相同内容的这个信章，但是呢大部分我们可以看成是唐朝人的临本已经没有说真正的唐朝人刻的管本17帖那样好了。管本17帖的特点是后边呢有唐太宗写的很大的一个赤字，写的很大这边是一个来字，这边是一个立字赤字，下边呢还有几行小字，这小字说：复执弘文馆，臣谢无畏，勒充管本，臣褚遂良教无师。看来是装裱好了之后，把王羲之的墨迹呢拿到了弘文馆去弘文馆是当时大臣们学习书法的地方，让谢无畏呢复制一个副本在上头很细的把它勾勒下来然后再填上墨做一个副本就留在馆里了，称作馆本那么还要经过比谢无畏地位更高的褚遂良更大的书法家去校对一下说没有失误所以这个就称作管本17帖管本17帖呢也有很多种这个拓本在流传，每个拓本呢有些个差异比较好的是河南博物馆藏的所谓唐拓17帖，这个呢见于上海书法自学聪帖行草的上卷那么那个本子比较好。还有呢，上海书画出版社印了一个这个张伯英的藏本民国时期张伯英的藏本，那个也很好的那个本子呢显得好像含蓄一些再有呢就是最近文物出版社出的有文征明朱笔释文文征明用朱墨在行间加了一些释文的那个本子也很好那么17帖是王羲之写给朋友的书信那么这其中呢据说有19件这个19件尺牍呢是写给周辅的周辅这个人大概是比王羲之大11岁的样子周辅呢当时一直镇守四川，王羲之呢非常想去四川这个17帖里的大部分的信件都是王羲之向周辅表示要去四川。这其中呢19封是致周辅的，大部分是谈去四川想去四川，但是也有一部分呢谈自己家里的情况那么有个儿女帖，谈呢自己家里头
有7儿1女，皆同生，都是一位夫人生的。王羲之的夫人呢姓奚，叫奚瑞，他的岳父呢叫奚建，都是奚夫人生的，7儿1女，那么婚娶已毕，都已经结婚了，那么内外孙呢有16人，足为目前，内外孙16人。咱们现在要一想王羲之家里头和托儿所差不多，他是个很好的家长，所以这个书圣跟咱们就近了一层了。19封是治州府的，有3封呢是治西阴的。西阴是王羲之的内弟，和王羲之的关系很好，他们2个呢相约隐居，那么这里头有一个前东帖，他是写给西阴的。吾为义民之怀久矣，义民就是隐士，安逸的逸，义民之怀久矣。足下何以等？你为什么迟迟不决定？复及此似梦中语耶？你现在还说那些不清醒的话，可能西阴呢有些公事还没完，还不能马上离开这个官场，王羲之对他不太满意，说复及此似梦中语耶？无缘颜面为叹，我没有机缘呢跟你见面争论一下，很遗憾。书何能细？我写信哪能把这些事情都说清楚呢？写给西阴3封信，另外呢有3封是写给自己亲戚的，那里头的内容呢，咱们有时候也搞不清，受信人是他亲戚当中的什么人呢，也搞不清楚。还有一封呢是写给当时的大人物，写给桓温的。咱们读一下17帖呢，我想呢会对大家理解王羲之有好处的，因为呢人们对王羲之的评价是位重才高，调轻词雅，现在呢咱们就给大家读17帖当中的一段，叫詹进帖，是写给西阴的。詹进，我看看最近无缘醒告，詹进无缘醒告，没有机缘当面去告知一切，但有悲叹，很值得遗憾了。足下小大，你家的大小足下小大，悉平安也，悉全数的全部都很平安。云卿当来居此，听说你要来这儿居住，喜迟不可言，非常高兴的等待着，简直无法用语言来表达。想必果言，想您一定实现您的话，来这儿居住。告有妻儿，告诉我已经有准日子吧。他和西阴的关系很好，希望西阴到这儿来。一夺卿当不居京，我也揣度着我也猜想着你不会在京城居住。此既毕，又结其家。这里呢又毕竟气候又好，是以心情来也，所以非常欣喜您的到来。此信只还，具是问。这封信呢是一定要回的，您要具体的回答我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告有妻儿，告诉我准确的日子吧，您快点来吧，这个反映了王羲之呢，和西阴的关系，这个帖呢写得也很好。下边呢，我们来分析17帖的笔法。这个王羲之的笔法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叫做内页。这个页呢是提手旁一个讨厌的厌字，叫内页。所谓内页呢，就是以鼓励胜，用方笔多，很见鼓励。这个呢和他的儿子王献之是不一样的。王献之呢是用圆笔多，非常连绵的，那么这种内页的笔法
我们从这个这个17帖当中呢，可以察觉很多啊。所以我们讲第一个笔法的特点呢，我们说是这个点画精进啊，又精到又有劲啊，这个特点，点画精进。下边我们来具体演示一下。足下今年正70耶这句话，今非常方折，非常方折啊，今年正70耶。正70耶。正70耶。那么王羲之17帖的点画是这样的，好多人看我这样写啊，说你这个不是草书啊，草书非得连绵不断呢，不是这样的啊。草书呢和真书一样，都是由2部分啊最关键的东西构成的。一件呢就是它的点画，点画是必须过关的。再一个呢就是它的实转。草书呢是拿实转为形体的啊，所以实转呢是草书的形质，而点画呢是草书的情性。这种内页的笔法正是王羲之的情性。如果说谁把这些东西写成了这样了，这样写就不再是王右军了啊，不再是王右军了。点画是草书的情性啊，这很重要啊。大家看这一起一伏非常讲究的啊。我们再写几个字，知道的知仍然是方笔啊，知啊，体气长佳啊，体气长佳。那么这些个一转一折要很方很到位才行。那么还有一些字比如说钟表2个字，他这样写，说古人呢做草如做针是草书的写法，但是呢点画呢几乎像真书一样的讲究，不是那种很粗率的这就写了这是钟这是表很粗率，这里头呢就没有一些精到的东西所以呢我们写草书点画精到，这是第一个要求。下面呢我们来分析17帖的第2个特点第2个特点呢就是叫做曲直相生曲直相生。这一点呢是好多同志在写草书的时候往往是画圈好多字那个圈是画的很圆很圆的很圆很圆的，那个不对应该是圆中有方，曲直相生我们看看王羲之怎么处理这个问题的。那么在直当中有曲，在曲当中呢又有直。我们常常呢看到有些草书呢
这个圆圈画的特别圆啊，这种圆圈一个两个画特别圆啊，这是很不好的啊，要取直相生啊，这个很重要啊。这是17帖的第2个特点啊。那么第3个特点啊，可以说是变化从新啊，就是一个字啊，它在不同的地方出现啊，它总是用不同的写法啊，在一个帖里头出现了几个字啊，它的变化是很多的。那么17帖当中呢，有一个叫讲堂帖啊，他听说成都啊有一个汉代的讲堂啊，这个帖里边呢有很多个画字，知画三皇五帝来备有。那么这个知字呢，它是这样写的啊，知画字是这样写的啊，这是知画啊，知画三皇五帝来备有。然后他说画又精妙啊，这个画就变了啊，他怎么写的呢？他是这样写的画又精妙，画又啊，这2个画显然不同了。然后他又问周府说：“彼有能画者否？你那里有没有画的好的啊？彼有能画者否？”这个能画又成了这样了。彼有能画者否？我们看3个画字都不一样。知画三皇五帝备有啊，画又精妙啊。那么彼有能画者否？啊，都在变啊，都在变啊。那么还有啊，这里边还有汉字啊，这个只有汉时讲堂在啊，是汉和帝时立此，2个汉字写的也不一样。我们先来看啊，那么汉时讲堂的汉字啊，它是怎么写的呢？它这样写，这样上去又下来啊，然后1、2、3这样的汉字啊，只有汉时讲堂在啊，汉时讲堂在。是汉和帝时立此，这个汉字又变了，在这加了一小点啊。这个呢，双立人和这个草书有时候都讲啊，都讲。啊，这个不一样了啊，是汉啊和帝时立此，就这样写了。另外呢，帝字的写法也不相同啊，它有2个帝字啊，是汉和帝时立此。这个帝字呢，它这样写，是汉和帝时立此啊。那么还有一个三皇五帝的帝啊，这个写法呢就又变了。向旁边一引啊，挺有章草的意思的啊。所以呢，笔法上它是多变的啊，2个汉字不同，2个帝字也不同啊。第4个特点呢，叫做册封取势啊。因为有些人呢认为一写草书啊，就一定要用这个所谓中锋笔啊，连绵不断，实际上不是的啊。王右京他们那个时代呢，他们的没有像咱们今天这样的桌椅，
他们都是席地而坐啊。正因为席地而坐呢，体力不好的时候呢，就要用这个胳膊呀支撑着啊，用胳膊支撑着这个脊啊。人呢，因为是跪在那里的啊，或者是这个盘腿坐在那里的，脊很矮，所以要这样。往往他们执笔不高啊，他们不是像后人那样执笔很高这样去写啊。有了桌椅以后可以这样写，那个时候人伏在那个脊上，他是执笔低的啊。执笔低就必然有些往前倾啊，向前倾啊，向前倾呢，写的时候啊就会出现一些个侧锋啊。这个侧锋呢是一个很重要的特点，所以下边呢我们来看一看啊，他用侧锋写成的字。比如在17帖当中啊，有一个琼珠杖帖啊，那么州府呢从四川给他寄了一些个琼珠杖啊，他都收到了，他把这个呢分给当地的一些个德高望重的老人了啊。那么这琼珠杖的琼字当然是一个弓字旁一个耳刀啊，他写这个琼他怎么写呢？他是这样写的啊，这样写。这个如果不用侧锋，是根本出不来这效果的啊。琼字啊，琼珠杖的琼字，这个一定是要用侧锋的啊。那么琼竹，王羲之写竹是这样写啊，在好多作品当中呢，我们要注意啊，草书的竹字还有一个写法，非常像生字啊。这个字呢，实际是草书的竹字。比如说“复得足下问耳”，复得啊，重复的复，它的双立人呢就变成了这样一竖，然后呢这边复字就成了一个反文啊，这个字呢就是这个复，重复的复，它已经草成这样了啊。或复得足下问耳，这个得如果不用侧锋，也很难写得这么重啊，写得这么重是有些侧锋的意思。季与足下别26年啊，念6年，这个季我们说这些地方纯用中锋那是出不来的。那么第5个特点呢啊，我们说是浑圆遒劲啊，就是王羲之有刚的一面，他也有柔的一面，有方的一面，他也有圆的一面。中国的书法呢，人们形容它是凝固的音乐，它有些地方呢需要铿锵的节奏，有地方呢它也需要优美的这种韵律啊。所以我们来看看王羲之，他也不是一味的方，方中有圆。比如说也，还是连绵不断的啊，应该说也很圆润的。念为离不可居的离字啊，所以呢，它有方笔的地方，也有圆笔的地方。而在圆的时候呢，在圆转的时候呢，圆当中又有方折啊。所以咱们近代的大书法家啊，林散之先生他说：“笔到曲处还求直啊。”我们看这弯曲的地方里头有直，说意入圆时更觉方啊。那么笔意啊，现在圆了，更觉得呢圆中有方啊，所以方圆呢是很辩证。